冰箱真的是太难选了，这眼瞅着618到了，都寻思买个冰箱实惠又好的，到店铺里边真的是不会挑啊，不知道怎么看呢，长得都差不多，颜色也大差不差的。自己再一想呢，冰箱就放点剩菜剩饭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啊鱼翅啊、燕窝那些贵重的物品要放啊。你说怎么还有卖1万多的冰箱的呢？那都是给谁准备的呢？今天你们记住了啊，选冰箱是有技巧的。如果你不懂行，很容易在这上面吃了大亏，钱没少花，然后呢还买到低端货。如果大家的要求啊，就是放点剩菜剩饭，冰镇个西瓜，冻点肉，冻点雪糕，你就记住了，1000多2000的冰箱你就放心买，肯定没问题。是个冰箱都能冷藏，都能冷冻。但是你说你想要点高配置的冰箱，这个选择的技巧是有方法的，还不能花贵，还得看高配。那怎么选呢？第一招，打开冰箱门，看冰箱的配置。如果发现冰箱的正面是这种金属背板的，那么它就一定是个好冰箱。如果发现冰箱的正面呢是塑料的背板的，咱们就不要买。为什么？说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，那么我们冰箱里面同时冰镇一个塑料瓶和一个易拉罐，一会儿你再一摸，肯定是易拉罐会更凉。它有什么好处呢？金属背板它的锁鲜锁温效果会更好，而塑料的背板的话呢，效果就很差，它的保鲜效果就不行。所以选金属背板的它是高端的。同时，第二点要问这个卖冰箱的这个人，你说这个冰箱有没有母婴级别的认证啊？记住了啊，如果你去买冰箱的时候，它没有这个母婴级认证，那么它一定是一个低端的冰箱。如果有这个母婴级认证，那么它一定是一个高端好冰箱。它的什么杀菌呐、保鲜呐、净味啊，各种效果一定是非常高端的。不能听他嘴说什么它有杀菌净味，它就是好的啊，必须看认证。然后第三点，确定一下子这个冰箱它的制冷能力到底强不强。这个从哪儿确定呢？把冰箱门打开，看冰箱门的内壁上有没有4颗雪花的这个标志，这个叫什么呢？叫做4星级制冷等级。那么国标最高标准就是4星制冷的，如果有这个标志的就是好冰箱，如果没有的，制冷效果、制冷速度都很差。然后第4个知识点，一定要问他啊，你的冰箱能给我质保几年？现在这个电器越来越便宜，去年买的花5000，今年可能3000就有了。如果买到家2天半坏了，那你维修一下子都不如买个新机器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得问他，你的压缩机能给我保几年呢？如果压缩机能够达到10年质保的，这个你就放心使，就不用担心坏。有的冰箱的压缩机保你1年2年，后期坏了，你说你修一下子都不如扔掉换新的了呢。哎，10年质保压缩机一般都是用的好压缩机，这是不用担心的。然后第5点啊，买冰箱的时候看什么呢？看它底下这个部分。它的冷冻区这块是有说法的，一般的冰箱底下就只能进行冷冻，而好的冰箱它的功能性是比较全的。比方说这边带有质控变温区的，什么概念啊？你想冷冻你就冷冻，你想冷藏它还可以调节成冷藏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没那么多肉冻的时候，它可以冰镇西瓜、冰镇蔬菜也是非常方便的。然后这边呢也不单纯是冷冻，它看看带不带什么深冷速冻的，这个有什么区别啊？要重点说一说。普通的冰箱冷冻呢，冻完肉之后一化会有血水的，冻完海鲜呢，那大虾呀头就黑了，一冻饺子就冻裂了。而速冻的话，它对压缩机的要求就特别高。速冻有什么好处？冻大虾不黑头，冻饺子不破皮儿，关键是冻完肉你再解冻，一化没有血水，它不会破坏这个植物的这个细胞。哎，这种就是高配冰箱。如果你不去看这个，很有可能哎看着不错，结果买到家没有这个配置的，不好使。然后你再看什么啊？打开冰箱门，看它的冷藏区是2层抽屉还是1层抽屉的。2层抽屉的，一般它的这个温区就多，它的净味效果呢，哎，防串味的效果呢就好。如果只有1层抽屉的，剩下的效果就一般。然后这个抽屉你还得看看有没有特殊的这个区别对待，比方说这个区域是保湿区，那么可以存放一些水果啥的。这个区域呢叫母婴区，也叫软冷冻区，啥概念？比方说你今天买了2斤肉啊，你想3天之后再吃，你就可以放在这个区域里面，它既不上冻，而且食物还不坏，它叫软冷冻功能，这个实用性它就特别强。这就是选冰箱的一个基本要求啊，你不用听他们说的天花乱坠，我这带什么杀菌的，带什么净味的，带什么保鲜的，哎，那说的都太夸张了，没有任何的意义。还有就是啊，选冰箱必须选一个零嵌式的冰箱。嵌入式冰箱它有什么好处呢？它可以贴着墙进行安放，它靠着墙的时候呢，它不占用空间，这样大大的就节省了你家的空间，而且镶嵌到橱柜当中它也特别好。
最后一个知识点一定要注意了啊！你买冰箱一定要看一下这个屏幕，这块是有猫腻的。有些冰箱就写一个变频，有的冰箱呢写个双变频，然后你看这里面写的叫做智能3变频。这是所有的冰箱当中配置最高的冰箱，3变频效果是最好的。所以买一个10年质保3变频的冰箱，你到家你就使去吧，永远不会坏的。然后还得记住了啊，你光知道冰箱好，那谁都可能会挑，但是价格贵了不合适了吗？目前国内最好的冰箱，你卡一条红线，不要超过4000块钱，超过4000块钱都是冤种。现在还有补贴，还有什么的，一般买下来都很便宜的啊。赶着这个618活动去选一台好的冰箱。如果你不懂电器知识，可以多看看刘老师的视频。